今天天气好晴朗，处处好风光。失踪人口正式回归，回归后的第一个大事，洗个头。又到了最重要的环节，那就是变美时刻。哎呀，依旧是明艳动人呢。那家伙这头发一洗完，走道都飘逸不少啊。那该说不说，最近这小鸡的蛋可没少下了。哎呀，这不眼瞅着鸡生蛋，蛋生鸡了吗？这鼓就一阵子，这不发了吗？干的，说啥也不能吃。拿个小铁盆上厢房，整点小面面。今天整点苞米面饽饽吃。妈，瞅这小苞米面比我脸都细份，2碗苞米面兑1碗白面，省得拉嗓子。活动这酵母得搁温水呀，倒入灵魂的小汤汁儿，再来1勺白糖，再用我这双肤白如雪的小手给它搁了，轻轻拍打那么2、3下，上锅醒发1个小时。还是以前那个老招，开水发面，学废了吗？万事俱备了，这一时间让我们起锅烧油。这么一气下来，你就看看我的手艺如何吧。请忽略我这迷人的小造型。哎呀，这小颜色，这小味儿，嘚儿一下就上去了。这扒拉的可挺长时间了，赶紧添水。小锅一盖，谁都不爱。这发面的小妙招屡试不爽啊！集美们赶快学起来吧！妈，这今天的大饼子糊的丢人了，没啥形态呀。别管啥样的，好吃就中啊！有话呀，干锅台，大饼子贴起来。这个人这么说。这一天天的，这我爸小哥烙成硬了。大饼子出锅了，火候整的还挺到位呢，就是在灶火眼那2个有点糊了。吃饭了，爸妈。最近我爷食欲不进，只能吃点鸡蛋糕了。这天天净吃大米饭呢，这冷不丁吃点大饽饽还挺香呢。妈，这小排骨肉可真是炖到时候了，软烂还有点脱骨啊，好吃吗？好香，太香，太香，又鲜腾又好吃，外边还整面。我看你那个锅底儿，你的锅底有点黑呀。不好吃。我说这面叫光滑明亮。哎呀妈，这小词儿整的光滑明亮的。让我来给你们掰个大饼子炒一炒，搞一口灵魂的小汤汁儿。这一口给我造的太满足了。
哎呀妈，太好吃了！